网络热门事故分析，看看这台车到底是怎么失控的。下雨天高速行驶过程中，左前方突然遇到积水，车立马失控了。司机呢还尝试往回救，但根本救不回来。有人说这种情况会不会是巧合呢？告诉你，绝对不是，都是雨水天气，都是正常的高速行驶。一旦遇到积水，车突然就会失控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原因是高速旋转轮胎在遇到湿滑的路面时，如果速度过快，轮胎的排水能力跟不上，就会逐渐离开地面，浮在水面上，这样抓地力突然下降，车辆就会失控，严重的还会导致翻车，这就是轮胎的滑水现象。那怎样才能避免滑水呢？非常简单，来上车，我来告诉你，就是换上湿地性能强的轮胎。我这车啊也刚好要换轮胎了，走，我教你们怎么去选轮胎。我呢对比了市面上很多款轮胎，最后发现了这款熊牌 US2 轮胎。选择它有2方面原因。首先啊，早在1927年，它就是沃尔沃原厂配备的轮胎。作为已经有130年轮胎生产经验的德国马牌轮胎起家的品牌，品质和安全性都有保证。第二，这个品牌来自北欧，都知道北欧那边的天气一年四季不是雨就是雪，所以他们的轮胎啊就格外注重湿滑路面的性能。可以说啊，这么多年他们积累了大量的这方面的先进技术。可以看到啊，跟一般的轮胎比啊，它的凹槽花纹特别多，产生很多锋利的抓握边缘，还有4条纵向的沟槽，内侧胎间开放，而外侧胎间封闭。这样独特的设计呢，能够让它在湿滑路面上，首先排水能力更强，不容易发生滑水。其次，转向力和刹车反应也更好，遇到紧急情况能够更好的控制车身姿态。最后啊，行驶噪音也很小，可以提高雨天开车的舒适性。好，接下来咱们就安装。熊牌 US2 轮胎在历经德国莱茵 TUV 这一世界权威橡胶轮胎认证的全面测试后，被授予坚固耐用、操控稳定的评级，含金量极高。北欧的轮胎安全专家非他莫属。不仅如此，途虎养车轮胎节，你在途虎养车上购买熊牌轮胎，还享有马牌联合途虎养车推出的金牌质保。22号购买熊牌轮胎还送北欧的宜家熊，想买轮胎的抓紧下手啦！4条轮胎都已经换好了，颜值是不是还挺高？雨季就要来了，注重行车安全的可以去看看这条轮胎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很多人都以为这个油箱盖啊就是用来加油的，其实啊它有5大隐藏功能。今天我花1分钟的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咱们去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油箱盖啊，不知道放在哪儿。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油漆；如果上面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很简单啊，你过来看，看到上面有个小孔没有？它其实是油箱盖的支架。咱把油箱盖直接往上一插，哎，就 OK 啦。第二，咱们在开车的时候呢，仪表盘上的故障灯突然亮起了，这时候千万别着急去修理厂，我们只需要打开油箱盖，检查一下油箱盖是不是加油的时候师傅忘记给你拧紧了。你看，这个就是，人家上面也写了，如果没拧紧的话，故障灯会亮起。咱们呢，只需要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这样仪表盘上的故障灯就会自动熄灭。第三，在油箱盖这里面呢有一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咱们呢一定要去定期的疏通清理它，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很可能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啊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到了加油站之后呢，不知道自己的车加什么油好，来你过来看，它这里啊已经告诉你了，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最后啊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这个油箱盖打不开了，千万别慌。来，咱们打开后备箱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有一个小窗口，看见没有？咱把它往旁边一拧一拉，哎，这就打开了。这里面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见没？只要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，油箱盖啊就能打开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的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这个玻璃升降器开关坏了，如果你去 4S 店，你猜他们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换，但是去了店里啊，动不动就要收我们几大百，甚至上千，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就比如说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被撞碎了，对吧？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换整个后视镜的总成，少说得有7、8百。你过来看，我们用手啊，顺着这个缝隙呢，轻轻的这样一抠，你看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啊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10几块钱买一个新的镜片，咱们再给它安装回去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你过来看，我们将这里对准后视镜的底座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听见嘎巴一声响，这就装好了。再比如说，你一开空调，车里就特别臭，空调制冷效果还不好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空调系统的杀菌消毒，少说得收你7、8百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打开副驾驶的手套箱，这上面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
往上这样轻轻的一按，这个手套箱就可以掉下来了。掉下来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小盖板，这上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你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就可以取下这个小盖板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里面啊有一个空调滤芯儿。车子臭的原因啊，就是因为它。还有啊，这个雨刮片刮不干净玻璃了，你不要花100-200去4S店换什么专用雨刮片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抬起雨刮臂，上面呢有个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我们摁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拆掉旧的雨刮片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个10几块钱买一副新的，咱们呢再给它安装回去。你过来看，将这里呢顺着卡槽往下轻轻的一按，这样啊就安装好了。玻璃啊就会被刮得干干净净。还有啊，车子用久之后呢，你看这个缝隙特别大。如果你去4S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钣金校尉，有的还会让你喷漆，少说得花400-500，没必要。我们打开机舱盖，在机舱盖的背面呢有2个黑色的橡胶墩儿，咱们顺时针啊给它拧紧了，这个也拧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关上，看看效果，看。缝隙是不是一下就变小了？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啊，发现这个车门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着急叫拖车啊，你拖一下，少说得收你700-800。其实就这个车钥匙没电了，我们啊顺着这个缝隙这样轻轻的一抠，这个盖子呢就可以取下来。看里面啊有个纽扣电池，也把这个给取下来啊。然后去超市或便利店花2块钱买个相同型号的电池，再给它安装回去，这后盖也给它装回去。车门就可以打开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我就想问一下，为什么把车停在路边还要再收取费用呢？加油的时候不是已经把养路费算在油价里面了吗？为什么已经交了养路费的车停在路边还要再收取费用呢？这不是关键啊，最关键的是，并不是什么路政公司，而是某某科技有限公司来收费。哎，我就想问一下，凭什么人民的资源你们拿去赚钱，而且收费还这么高？来，你过来看啊。看到这个黄色灯了没？它叫发动机故障灯。如果它要是亮了，你去修理厂，你猜他们敢坑你多少钱？像这种情况啊，如果你去修理厂，他们会让你更换机油、更换火花塞，甚至清洗全车的油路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。我们在发动机舱里面啊，找到蓄电池，加号是正极，这减号呢是负极。拿一个扳手啊，把负极这侧给拆下来。好。拆下来以后呢，我们等待10秒钟啊，再给它安装回去啊。现在时间也差不多了，给它装回去。接下来把负极这侧给它打紧啊，一定要给它打紧了。好，负极这侧已经打紧了，接下来我们就上车启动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我们踩刹车，挂 P 档，3、2、1，打火，灭！哇，真的灭了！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这条视频希望你永远都用不上。如果有一天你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你知道该如何自救吗？其实啊，在后排座椅上，这儿有一个小按钮，我们摁住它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。然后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，在这个后备箱的门板上都有一个应急逃生开关，看，就这里，我们顺着箭头的方向往旁边轻轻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应急逃生了。其实啊，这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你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全告诉你。比如说啊，这个车子怎么都挂不进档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要着急花钱叫拖车，你过来看，我们揪开这个防震罩。里面呢有一个黄色小按钮，看见没？我们拿这个钥匙啊往下这样轻轻的一按，你不用踩刹车哦，这个档位呢可以随意挂。哎，这是遇到刹车失灵了，这个时候呢千万不要慌，咱们啊抠住电子手刹开关，保持不松，车子呢就能稳稳的停下来。再比如说啊，车子用久之后这屏幕卡顿死机，也不要着急花钱去修啊，我们只要摁住 menu 和开关键啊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啊就会强制重启。看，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车钥匙没电，打不开车门，这个时候啊也不用着急啊，我们蹲下来，在门把手下方呢有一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弹出机械钥匙啊，然后插进去，往上轻轻的一翘，这个锁孔就露出来了。然后把钥匙呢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车门就可以打开了。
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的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看到这个小拨片了吗？把它给拨下来，这样晚上开车的时候啊，后方灯光就再也不会刺眼了。看到这个板了吗？这里啊也有个小机关，把它这样一撅，就能遮挡侧面的阳光。看到这个安全带了吗？这里啊也有个小机关，你这样一捏就能调整安全带的高低。还有你看方向盘下面是不是有个小扳手？对，就是那个，你给它扳下去，这样就能根据你的身高来调节方向盘的高低。还有啊，要是这个档位怎么都挂不动，你揪开防尘罩，这里面呢那个黄色的啊也是一个小机关，你拿一把钥匙啊对准了，往下这样轻轻的一插，你不用踩刹车了，这个档位啊可以随便挂。最后啊，如果我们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啊？其实车上有一个隐藏的逃生机关，你看，摁住这个小按钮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。然后呢，咱们爬进后备箱，手机给我来。其实，在后备箱的门板上呢有一个小机关，看，就是它。我们抠开这个小盖子，里面呢有一个白色小拨片，看见没？往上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啦。怎么样啊？是不是特别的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别说话，听。你听见什么了？是不是听见这个雨刮器啊，在工作的时候滋啦滋啦的响？如果你去修理厂啊，他们会让你更换雨刮片、雨刮臂，甚至整个总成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能把这个问题给解决。首先啊，把这个雨刮片给它拆下来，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。来，你看啊，我们抬起雨刮臂，这里有一个黑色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摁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取下来。此时啊，重点来了，我们慢慢的把雨刮臂呢放到风挡玻璃上，你会发现啊，它没有和风挡玻璃完美的结合，甚至啊还有点变形。这一侧呢贴合的就明显没有问题，而这一侧呢，你看就翘起来了，这就是雨刮器刮不干净玻璃有异响的原因。其实处理啊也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要拿一个螺丝刀子给它这样插进去，别一别就可以了。现在啊，雨刮片也装完了，雨刮臂呢也处理完了，我就上车试一试，看看它还响不响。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不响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现在咱们就试试它还响不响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异响一下就消失了？特别简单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我靠！如果不想让你的爱车变成水泡车的话，车上这几个排水孔一定要定期清理。第一，车门排水孔，一般呢在这个车门的下面，看见没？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里面的积水排不出来，就会烧坏玻璃升降器、喇叭等电子元件。第二，天窗排水孔，如果水一旦进入到内饰啊，就会发霉发臭。第三，油箱盖排水孔，如果不及时疏通清理的话啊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后备箱排水孔啊，一般都在这个备胎工具的下面，咱们拿这个轮胎扳手往下一捅，水就会顺着从这流下去。最后，前机舱排水孔，它呢也是空调的进风口，你看就在这儿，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空调吹出来的风啊特别的臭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，看好了啊。看到没有？新车买回来之后啊，这几个功能一定要记得设置，不然啊你就亏大了。尤其是最后一条，关键时刻能保命。第一，给车子通电。我们在这个车门上啊找到锁车键，长按5秒钟。当听到滴的一声响，车门自动落锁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啊，只要我们的车速超过20公里每小时，车门呢就会自动落锁。第二，把后视镜开关对准 R， 再挂入倒档，把后视镜调整到刚好能看到后轮轮胎的位置。以后啊，只要你一挂入倒档，后视镜就会自动下翻，防止轮胎刮蹭。第三，搬动玻璃升降开关5秒钟，这样啊，一键升窗和防夹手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升降车窗呢，只需要用手啊按一下就行，而且啊，当它检测到有障碍物的时候，还会自动下降，防止夹手。最后这个功能啊，经常一个人开车的女孩子啊，一定要注意了。来，你看，咱们同时摁一下锁车键和解锁键啊，保持5秒钟不松。这样呢，只开启左前门的功能啊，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只要咱们摁一下解锁键，就只有左前门呢是能够打开的，其他3个车门啊是打不开的。你看，这样啊就再也不用担心坏人从后门爬进车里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兄弟们，这台车有个奇怪的毛病，车主刚买的2手车，现在只有每天晚上能打着火，一到白天怎么打都打不着，把那个车主啊给吓坏了。这不，私信找到了我，问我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来，咱们今天去看看，这是我带的工具啊，先打火试一下啊。再试一次，看见没？的确打不着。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
这个问题啊，已经困扰车主半个多月了。他在外面换过火花塞，洗过节气门，换过油泵，洗过油路，花了2、3千块钱没把这个问题给解决。然后车主找到我，问我像这种疑难杂症你会不会修？我说我专喜欢搞疑难杂症。他说那如果你修不好怎么办？我说我修不好，把你这台车买下来。像这种疑难杂症啊，思路捋清楚了，解决起来反而简单。他不是说晚上能打着火，白天打不着吗？很明显跟环境温度有关系。那提到环境温度的话，我现在怀疑有一个零件啊出了问题，这也是很多修理厂容易忽视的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这个零件，它叫碳罐电磁阀。我现在怀疑它出了问题，咱们拆下来看看。拆起来也特别简单，它是没有螺丝的，固定在两边的支架上，只要用手这样一拨，它就可以分开。分开以后呢，拔掉两边这个管啊，用手这样一拔，上面就掉下来了。把下面的也给它拆掉，再把这个插头给拔下来。好，这就拆下来了。它其实就是一个电子阀门啊，通电之后打开，2根管就接通了；断电之后关闭，2根管就不通了。那我现在怀疑啊，是断电之后关闭不严，漏气了。来，咱们试一下，找一杯水，把阀门的一头泡进去，另外一头吹气。看见没？我还没怎么用力呢，这个就冒泡了，说明啊就是它坏了。那找到问题的原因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你别着急换，省得白花冤枉钱。咱们呀把它放到地上敲一敲，让阀门归位。这就好比过去你们家电视台收不到台了，拍一拍就能收到台了。好，再试一次。看见没？已经不漏气了。那接下来咱把它安装回去，看看车子能不能打着。安装起来也特别的简单，把这2根管给它插回去。这个电磁阀如果阀门漏气的话，油箱里的大量燃油蒸汽会直接进到发动机，导致混合气过浓，所以打不着火。你像现在昼夜温差这么大，晚上的时候环境温度低，油箱里的汽油压力减小，所以说晚上又能打着火。最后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已经全部安装完了，老铁们，咱们就上车启动，看看能不能打着火。哎，如果一会儿能够顺利打着的话，记得给我点小心心支持一下。他不是说白天打不着火吗？看，现在是12点半，大白天，咱们就试试能不能打着。3、2、1，走！看见没？一把着。走，去前面看看。现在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，发动机运行的特别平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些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有经验的老司机把这个机油盖一拧开，就能知道这台车出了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多年的车，今天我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如果吸力特别大，一般是你的废气阀坏了。废气阀坏了，一般你的车子还有点烧机油，你把废气阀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拧开机油盖，观察一下机油盖的背面是否有大量黑色的油泥，如果有的话，说明你这台车之前加过假机油。如果买二手车，一定要第一时间检查这里，否则的话，买回去发动机分分钟就要大修。第三，如果你的车子动力不足，油耗还高，你拧开机油盖，闻一下，如果有很浓的汽油味，说明你的车子啊高压油泵坏了，换一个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四，机油盖背面啊有乳白色的液体，说明你的机油进水了，一般是机油散热器坏了，换一个就 OK 了。第五，打着火之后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如果感觉压力特别大，一直往外喷机油，说明你的车啊气缸磨损严重，拉缸了。如果买二手车，这种车打死也不要买。第六，打着火之后一直有吹口哨的声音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声音又立马消失了，一般是曲轴强制通阀坏了，换一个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七，不知道自己的车加什么样的机油好，别听那些修理工瞎忽悠，他们只会给你推荐利润最高的。你拧开机油盖，在这个机油盖的背面有最适合你车的机油标号，按照这个买准没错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怕你记不住，给你列了个表，点赞收藏，防止以后修车被坑。关注我，每天学点些知识。打方向，好。有经验的老司机把手这样往方向盘一放，就能知道这台车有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多年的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，这个方向盘特别抖，震得手都发麻。记住了，不是你的发动机坏了，是你发动机上面的机脚胶坏了，你花80块钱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行驶过程中一踩刹车踏板，方向盘像筛糠一样抖动，松开踏板，抖动消失。
你只需要把2个前轮的刹车盘花100块钱打磨一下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三，你在开车的时候呢，这个方向盘总是歪在一边，你看就像这样，不用着急花几百块钱做什么4轮定位啊，你只需要把左边的轮胎换到右边去，把右边的轮胎换到左边来，不花1分钱，问题就能立马解决。第四，打方向的时候感觉方向盘啊忽轻忽重，不用着急花几千块钱换什么方向机，你只要花60块钱把方向盘下面这个万向节给它换掉就 OK 啦。第五，你打方向的时候啊，听见嘎吱嘎吱的响声，不是别的毛病啊，你只要花10几块钱把减震器上这个平面轴承给它换掉就 OK 啦。第六，你跑高速的时候方向盘特别抖，速度越快抖动越大，不用着急修底盘，你只要花15块钱给2个前轮做个动平衡，问题可以直接解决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来，你来听，听到了吧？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通过异响来判断发动机故障。发动机敲缸异响，发动机皮带异响，机油泵异响，3通4尾阀异响，活塞销断裂异响，平衡轴异响，电子节温器异响，发动机轴瓦异响，发动机气门异响。怎么样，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别说话，看拖车绳你要这么系啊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其实正确系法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呢把拖车绳啊给对折，穿过拖车钩，这长的一侧呢是主绳，短的一侧啊是副绳，从上面这个绳圈掏出主绳，把副绳呢绕主绳一周，对折一下，然后穿过上面这个绳圈啊。此时咱们收紧主绳，这个方法叫做气死牛，因为10头牛都拽不开它。那想要解开它呢，也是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握住这根副绳，轻轻的一拽就可以解开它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快来看，看到这个黄色灯没有？如果它亮了，赶紧停车先保命。这个故障灯啊叫发动机故障灯，如果你去修理厂维修啊，少说得收你3000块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点收藏。很多人说啊，他们更换过火花塞、点火线圈，清洗过节气门，甚至啊还清洗了全车油路，钱是花了不少，但是问题啊没得到解决。其实啊是他们忽略了车上一个最重要的零件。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氧传感器。咱们顺着氧传感器的这根线啊往上捋，拔掉插头，拿一把扳手把这个氧传感器啊给它拧松，接下来把它取出来，好，然后清洗它。咱们去厨房啊找上这么一瓶洁厕灵，把它倒进杯子里，把氧传感器泡进去，给它浸泡5分钟。接下来咱把氧传感器拿出来，拿一张纸擦一擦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多积碳。现在啊，氧传感器已经清洗好了，咱们给它安装回去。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啊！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顺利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踩刹车，挂 P 档，打火，灭，看见没？故障灯已经熄灭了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看见没？偷油的。年纪轻轻不学好，大白天在这偷油呢是吧？谁偷油了？这是我自己的车，你看车钥匙还在这儿呢。刚才我去前面那个加油站加油，结果油箱盖打不开了。我寻思说拿把螺丝刀先把它撬开，先把油给加上啊。打不开你也不能撬啊！你这样不但会刮花车漆，油箱锁还被你撬坏，你去修理厂不又得花钱吗？来，我告你一招。打开后备箱啊，在油箱盖这一侧呢，这里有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拧开这个小盖子，一拉，哎，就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棕色拉绳，你看，就那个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。哎，这油箱盖还真打开了。这车我都开了5年了，这功能我还头一次听说呢。这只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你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都告诉你。
就比如说你的车子挂不进档了，你看这里呢有一个防尘罩，咱们呢这样给它拽开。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一个黄色的小按钮，拿一把钥匙啊对准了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你看不用踩刹车，这个档位啊可以随便挂。再比如说啊，这个车子用久之后呢，卡顿死机，特别难用。其实呢，我们只需要摁住 menu 和电源键，同时摁住哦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就会强制重启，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车门怎么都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慌啊，咱们蹲下来。在这个左前门把手下方呢，找到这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弹出器钥匙，插进去，往上这样一翘，哎，这小盖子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露出机械锁孔，把钥匙这样一插一拧，车门就打开了。还有啊，你要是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这个时候呢，千万别慌，你在后排座椅的这个靠背上找到这个小机关，看见没？用手这样一按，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，然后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来，手机过来。其实在这个后备箱门板上呢，都有一个应急小机关的，你看就是这个，我们只需要拿一把车钥匙啊，顺着这个箭头的方向呢，往旁边轻轻一拨，哎，你要是没有车钥匙，用什么钥匙都是可以的啊，这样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啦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一下知识。网络热门事故分析，看看这台车到底是怎么失控的。下雨天高速行驶过程中，左前方突然遇到积水，车立马失控了。司机呢还尝试往回救，但根本救不回来。有人说这种情况会不会是巧合呢？告诉你，绝对不是，都是雨水天气，都是正常的高速行驶。一旦遇到积水，车突然就会失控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原因是高速旋转轮胎在遇到湿滑的路面时，如果速度过快，轮胎的排水能力跟不上，就会逐渐离开地面，浮在水面上，这样抓地力突然下降，车辆就会失控，严重的还会导致翻车，这就是轮胎的滑水现象。那怎样才能避免滑水呢？非常简单，来上车，我来告诉你，就是换上湿地性能强的轮胎。我这车啊也刚好要换轮胎了，走，我教你们怎么去选轮胎。我呢对比了市面上很多款轮胎，最后发现了这款熊牌 US2 轮胎。选择它有两方面原因。首先啊，早在1927年，它就是沃尔沃原厂配备的轮胎。作为已经有130年轮胎生产经验的德国马牌轮胎起家的品牌，品质和安全性都有保证。第二，这个品牌来自北欧，都知道北欧那边的天气一年四季不是雨就是雪，所以他们的轮胎啊就格外注重湿滑路面的性能。可以说啊，这么多年他们积累了大量的这方面的先进技术。可以看到啊，跟一般的轮胎比啊，它的凹槽花纹特别多，产生很多锋利的抓握边缘，还有4条纵向的沟槽，内侧胎间开放，而外侧胎间封闭。这样独特的设计呢，能够让它在湿滑路面上，首先排水能力更强，不容易发生滑水。其次，转向力和刹车反应也更好，遇到紧急情况能够更好的控制车身姿态。最后啊，行驶噪音也很小，可以提高雨天开车的舒适性。好，接下来咱们就安装。熊牌 US2 轮胎在历经德国莱茵 TUV 这一世界权威橡胶轮胎认证的全面测试后，被授予坚固耐用、操控稳定的评级，含金量极高。北欧的轮胎安全专家非他莫属。不仅如此，途虎养车轮胎节，你在途虎养车上购买熊牌轮胎，还享有马牌联合途虎养车推出的金牌质保。22号购买熊牌轮胎还送北欧的宜家熊，想买轮胎的抓紧下手啦！4条轮胎都已经换好了，颜值是不是还挺高？雨季就要来了，注重行车安全的可以去看看这条轮胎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很多人都以为这个油箱盖啊就是用来加油的，其实啊它有5大隐藏功能。今天我花1分钟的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咱们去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油箱盖啊，不知道放在哪儿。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油漆；如果上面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很简单啊，你过来看，看到上面有个小孔没有？它其实是油箱盖的支架。咱把油箱盖直接往上一插，哎，就 OK 啦。第二，咱们在开车的时候呢，仪表盘上的故障灯突然亮起了，这时候千万别着急去修理厂，我们只需要打开油箱盖，检查一下油箱盖是不是加油的时候师傅忘记给你拧紧了。你看这个就是，人家上面也写了，如果没拧紧的话，故障灯会亮起。咱们呢只需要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这样仪表盘上的故障灯就会自动熄灭。第三，在油箱盖这里面呢有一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咱们呢一定要去定期的疏通清理它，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很可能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啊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到了加油站之后呢，不知道自己的车加什么油好，来你过来看，
它这里啊已经告诉你了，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最后啊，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这个油箱盖打不开了，千万别慌。来，咱们打开后备箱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有一个小窗口，看见没有？咱把它往旁边一拧一拉，哎，这就打开了。这里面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见没？只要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，油箱盖啊就能打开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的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这个玻璃升降器开关坏了。如果你去 4S 店，你猜他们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换，但是去了店里啊，动不动就要收我们几大百，甚至上千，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就比如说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被撞碎了，对吧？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换整个后视镜的总成，少说得有7、800。你过来看，我们用手啊，顺着这个缝隙呢，轻轻的这样一抠，你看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啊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10几块钱买一个新的镜片，咱们再给它安装回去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你过来看，我们将这里对准后视镜的底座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听见嘎巴一声响，这就装好了。再比如说，你一开空调，车里就特别臭，空调制冷效果还不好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空调系统的杀菌消毒，少说得收你7、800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打开副驾驶的手套箱，这上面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往上这样轻轻的一按，这个手套箱就可以掉下来了。掉下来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小盖板，这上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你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就可以取下这个小盖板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里面啊有一个空调滤芯儿。车子臭的原因啊，就是因为它。还有啊，这个雨刮片刮不干净玻璃了，你不要花1、200去4S店换什么专用雨刮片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抬起雨刮臂，上面呢有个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我们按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拆掉旧的雨刮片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个10几块钱买一副新的，咱们呢再给它安装回去。你过来看，将这里呢顺着卡槽往下轻轻的一按，这样啊就安装好了。玻璃啊就会被刮得干干净净。还有啊，车子用久之后呢，你看这个缝隙特别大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钣金校尉，有的还会让你喷漆，少说得花4、500，没必要。我们打开鸡汤盖，在鸡汤盖的背面呢有2个黑色的橡胶墩儿，咱们顺时针啊给它拧紧了，这个也拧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关上看看效果，看缝隙是不是一下就变小了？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啊，发现这个车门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着急叫拖车啊，你拖一下，少说得收你7、800。其实就这个车钥匙没电了，我们啊顺着这个缝隙，这样轻轻的一抠，这个盖子呢就可以取下来。看里面啊有个纽扣电池，也把这个给取下来啊。然后去超市或便利店花2块钱买个相同型号的电池，再给它安装回去，这后盖也给它装回去。车门就可以打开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的知识。